美國總統特朗普改口說，本月底他可能不會在韓國舉行的亞太經合組織峰會期間與國家主席習近平會面。美國總統特朗普說，我重申，我與習近平主席關係良好，我期待與他達成良好協議，我想為中國帶來一個好嘅協議，但呢個協議必須公平，我哋會達成一個公平嘅協議，我認為談判會成功。當然會有好多人期待，可能唔會發生，有些事情可能會發生，例如有人會話我唔想見面，太僵持不下。但其實唔係僵局。特朗普周二在白宮玫瑰園與共和黨參議員共進午餐時，直言中美領導人在韓國的會談未必成事。他上個月19號宣布將在韓國與習近平會面，然後中國加強對稀土的出口管制，特朗普的口吻就發生了變化。他威脅從下個月開始對中國商品徵收100%關稅，又對中國拒絕購買美國大豆感到不滿。最近又話美國無意傷害中國，並計劃明年初訪問中國。中國外交部尚未確認中美元首會否在韓國會晤，以及安排特朗普訪華。中方表示，元首外交在中美關係中發揮着不可替代的戰略引領作用。